有个大哥跟我们买了个比亚迪，然后现在车坏了，我们得去看一下，帮大哥弄一下，看怎么解决才行。他买了多久了2个来月，买了2个多月了是吗？到7月14号满3个月。哦，他现在是觉得是什么意思呢？开起来没有，他转弯的时候异响很大。转弯异响很大。检查了吗？检查了。在哪里啊？哇，现在这么多车啊，原来是啊，堵住了呢。哪一台啊？那台啊，灰色那台啊？白色的。白色的，这个吗？那边那台啊？那个啊？谁检查的呀？谁检查的？大哥呢？诶，你这个人兄弟抢车子太多了。太多了，车都搞不见了，你这个搞个鬼啊！你问一下他们啊。小哥，我那台车呢？比亚迪。呢，就这个吗？找的是白色的吗？哦，这台，谁检查的？哪个师傅检查的？小卢啊，哪个师傅检查的？张师傅是吗？老张，张师傅，哎，人呢？张师傅，来，解决一下客户问题先。那个比亚迪呀，那个车主呢？车主不在啊？没看到啊？你检查一下是什么问题？现在是啊？他说是转向啊，怎么的异响啊？是下次。转向我是没有听到响哦，但是走烂路的时候，稳定感、连杆跟稳定杆胶套件它都松掉了。连杆跟稳定杆的胶套松了是吗？走烂路。右边的下摆臂球头。哦呦，搞得他多少公里了现在啊？这个具体我没有看。哦，你没有看是吗？我看一下。这个球头它是很松的呢。啊，这里你可以看得到的。啊。哦，这个是下摆臂的球头，就这个玩意嘛。对。就走起路来咯嘎咯嘎的是吗？是啊，你看现在摇它都是响的。对，是响。还有哪个松了？这边下摆臂。哦，两边的下摆臂的球头。就是这边下摆臂不是球头，这边是下摆臂那个胶烂掉了。胶烂掉了。对。然后修的话要多少钱呢？这个？修啊。修看前台报价。就是1540块。1500多是吗？哦，哎，因为这个车还在我们的质保范围，懂我意思吗？然后你帮他弄好，然后账的话你就挂公司账，你不要让给司机掏钱。明白不？你先试好，然后确定是哪些问题，然后换哪一些东西能修好的，然后你就报账完了，直接挂公司就行了。主要是帮他修好。OK 吗？哎，这大哥去哪里了？这个回去了吧？回去了。哦，帮他弄好，弄好完了，待会你该换的换，该弄完了你去试一下车，好就可以了。好的。解决问题为主。好 ，OK 吗？哎，大哥可能回去了，不见了，车主不见了，哎。他太多车了，早上都来要等到现在才能检查。哦，是，我们这里确实，因为现在车多了，效率会慢一些。但是你待会你跟张师傅盯一下，等一下他修好了，你也去试一下车看一下。因为我担心等一下大家车多了修了又没时间去试，那等一下大哥又拿回去又一开又响又来修，这不是体验感很差吗？你那就先这样吧，你安排他修就得了。